你是否染疫之后就变成一条虫呢？别怕，这个穴位及这个茶饮可以让你变成一尾活龙。各位养生高手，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高医师说。最近有很多人开始有一个长新冠的现象，今天的影片就将告诉大家什么是长新冠，以及我们如果有这种新冠之后的一些后遗症，咳嗽啊、疲倦啊、头痛啊、关节痛，我们该怎么样处理？长新冠啊，目前按照 CDC 的定义是认为是在染疫之后的4个礼拜，而 WHO 则是认为是染疫之后的3个月，还有一些不舒服的症状。这个不舒服的症状啊，多达200多种所以你如果要考医生，就直接考他长新冠，他绝对答不出来哈。那我们今天就将跟大家分享一些常见的。那长新冠的盛行率大概多少？按照美国这个 CDC 认为是有37%，而我们现在的这个 Omicron 的机会大概还有9%左右。所以你想想看，全台湾现在大概400万人染疫，哇，9%就大概40几万，以那个比率就像整个宜兰都染疫一样，所以你去宜兰玩发现，哇，大家都不营业了，也可能就是大家都累了，都得到长新冠这样。好，那哪些人容易得到长新冠呢？就包含是女性啊，或是老年人，所以你家里面如果有长辈有阿嬷，你真的要特别注意他的状况。那再来就是本来的健康状况就不好，比如说可能有糖尿病啊。或者是他染疫的时候症状特别多，是哪一些症状？大家可以看一下之前高医师的影片，稍微复习一下。再来啊，就是这些没有打好疫苗的人，所以如果你现在还没打疫苗，不要再矜持了，赶快去打。长痛真的不如短痛。那我们长新冠最常见的症状像什么？第一个就很多人会有这个咳嗽的现象，思思有4种，高医师认为这个咳嗽也有4种。第一种是什么？它是鼻涕倒流的咳嗽，常常见在躺下去睡觉就开始咳嗽。我有一个家人就是这样，结果我就叫他吃一些这个生姜茶，我们就用一点生姜，然后把它切片，之后我们就用大火煮沸，每天吃，可以搭配一些红糖，效果也是不错，基本上就会让它改善这个鼻涕倒流的现象。因为生姜它有一个解表散寒的功能。那第二种咳嗽则是什么？它是讲话讲到一半就咳，以前骂人就像机关枪一样，现在像散弹这样，咻一下都散开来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搭配一些百合、银耳莲子汤，我们可以用这个干燥的这个木耳大概100克。然后搭配一些干莲子50克，那百合我们可以用40克，冰糖用10到20克，那搭配一些5到10克的红枣，可以加一点黄芪。那基本上这个方子可以固护我们的气管，让你之后就不会再一直咳嗽，害人家以为你是不是染疫还没有好。那第3种咳嗽则是吹冷风就会咳，不是讲冷笑话会咳，吹冷风会咳呢，通常代表说这个气管可能比较寒。那高医师有一个病人他在吃什么之后就比较好，他再去吃小吃店这个当归鸭之后就比较好。所以呢，我真的很怕这个当归鸭的老板娘开在我隔壁，我真的会被他打倒。那这个当归有什么效果它可以养血补血。我们知道这个 COVID-19 其实是跟这个很多的血管的 ACE2 receptor 是有关系。那除此之外，当归还可以止咳平喘，所以是一个很不错的药膳。那另外有些人他则是会在吃饱饭就特别想咳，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就不要吃那么饱，好没有同理心。好，我们就可以搭配一些陈皮那陈皮要从哪里来？我们平常就可以准备一些橘子或是香橙我们用外面它这个皮，然后我们把它晒干，最好是怎样放个2-3年。那这个陈皮它本身就有一个健脾开胃、止咳化痰的效果。那我们没有办法放这么久，我们就可以去中药行买陈皮。那因此要买几年的陈皮建议是买26年的陈皮目前看起来是效果最好。那如果呢，你在这个染疫之后你会开始觉得脑雾，像我一个病人之前这个开会的时候都不用拿笔他很快就可以把事情记起来。同事问他老板分配给他什么的时候，他还可以帮同事偷加个2项现在就不行，一定要拿笔抄起来，而且也不敢问同事，他同事也给他偷加个2项工作。那我们可以搭配一些黄芪天麻鲈鱼汤。那这个黄芪它可以修复血脑障壁。血脑障壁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血管跟大脑当中
它有一个很像万里长城的保护机制。那这个机制被破坏之后，这个大脑就很容易受到损伤，所以我们搭配一些黄芪就可以修复血脑障壁。那天麻呢，则是可以穿越血脑障壁。那鲈鱼则是富含像是 EPA 啊、DHA 这样的一个东西所以它可以对我们的大脑是很有帮助的。那如果吃素的就可以搭配一些像是亚麻籽油啊，或者是搭配一些我们可以吃一点坚果，效果也是很不错。中医认为坚果可以以形补形它那个形状就长得很像大脑，所以会有帮助。那另外有一半的病人他会有一个疲倦的现象。我有一个男生的病人，他说现在变得很像灰姑娘一样。我说奇怪，你是怎么样？你是因为染疫之后一直做家事？他说不是，我以前都1点才会累，现在12点就像灰姑娘一样，要赶快回家变装，赶快睡觉，觉得很虚弱。结果我就给他推荐这个升级茶。没错，这个升级茶可以让你体力升级。那这个升级茶怎么服用？我们是用西洋参3000搭配枸杞3000。那我们一样用1000cc 的水下去煮，先大火煮沸5分钟，再小火慢慢煮，大概30-40分钟，可以煮2次。那你如果太忙了，你就是放在保温杯里面，然后用热水下去冲。它这个升级茶的效果，西洋参可以益气生津，缓解这个口干跟疲倦的现象。枸杞则是可以养肝明目，因此对于我们有些人他在得新冠之后，他会觉得眼睛很干涩，也都有帮助。那除此之外，我们身体还有一个天然的 B 群，就是这个合谷穴，手合起来在这个凸起来的地方，这个就是合谷穴。所以下次开会同事想睡觉，你就帮他按合谷穴，然后你就会被他骂说，老板讲话那么无聊，让我睡一下。那另外有些人他是在染疫之后，他会有一个痛的表现，这个痛就是什么？没有买到防疫保单的痛他有可能会有关节痛胸痛。那高医师推荐大家可以搭配一些姜黄。那姜黄在过去的研究认为说，关节炎每天吃1克的姜黄会有一些帮助。那姜黄它本身就有很多抗发炎跟抗氧化的效果，所以是很不错的。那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搭配中国人的防疫3宝，是哪3宝呢？就是这个葱姜蒜。那葱姜蒜它有什么厉害的地方？它一样有很多这个抗发炎跟抗氧化的功能。那除此之外姜已经可以证实它可以抑制介白素和前列腺素的分泌，所以对我们的痛是有所帮助的。那葱姜蒜它也是一个益菌神，帮助我们身体里面可以尝到有好的菌。如果你在染疫之后常常觉得食欲不振，建议可以补充一些好的菌比如说我们搭配一些优酪乳或是优格。但是可以的话尽量是不要吃冰的比较好。那另外有些人染疫之后，他觉得很像谈恋爱，谈恋爱的副作用都有，就包含心悸失眠但是谈恋爱的好处，巧克力、钻石好车全部都没有做到拿到。那这个时候可以怎么样？我们就可以搭配吃一点奇异果或是补充一些优质的蛋白质比如说我们吃一点像是豆腐鸡蛋豆腐，这个效果都很不错这样子。另外呢，我们中医则是可以开给大家一些像是小柴胡汤可以用在这种染疫之后嘴巴很苦或者是很干的病人，那或者是可以按压一些头皮的穴位。那详细有关于睡眠，大家可以回去复习我们之前的影片，保证可以让你睡得非常好。那另外大家在这段时间可以的话就是要多运动，然后睡饱，然后要减重因为太胖，如果你2度染疫，真的会变很严重大家也要复习一下之前减重的影片。那最后就是要多跟人家交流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把这部影片分享出去因为你这样分享会让 YouTube 觉得这个影片很不错，高医师这么认真拍片，可以让更多人看到。以上是我们今天的影片，请大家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你身边的人哪一种症状最多？1疲倦，2咳嗽，3脑雾。高医师说我们下次见，拜拜。